给我一瓶酒，再给我一支烟，说走就走，我小名叫于谦，我不想在未来的日子里再演醉酒半分喝吧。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，前有栾云平还没拜师就问郭德纲谁给谁钱，我就特别认真地问了郭老师是谁给谁钱。后有高小贝要跟师傅当哥们处，近日抖包袱大会最新一期播出，在饭桌上栾云平让大家回忆加入德云社后最难忘的一个经历，高小贝就表示有一回小酌得比较高兴，就跟师傅栾云平说咱俩相差也不大，就当哥们处呗，咱们一块吃饭。可能我小酌酌得有点高兴了，然后我就随口我就问一下，因为这个岁数我跟栾老师岁数其实相差不是特别大，当时挺高兴的，然后我就问我师傅，我说这个岁数也不大，咱当哥们处呗。就当时我记着同意了，好像是，好像是。那你后来又改主意了又？好像是，是我喝大了，是我。一个敢说，一个敢答应。看到这一幕，不少网友表示，不愧是栾云平的徒弟。栾云平敢跟郭德纲说谁给谁钱，高小贝要跟师傅当哥们处。高小贝2016年拜师栾云平，粉丝们也赋予高小贝一个外号“爱徒”的爱徒。要说谁能霍霍栾云平还能有商演，那非高小贝莫属。作为爱徒，栾云平也只能宠着了。跟你师傅学相声也这样吗？好，对，有你这样的吗？不行，怎么？不是。都说高小贝是栾云平的院中徒弟，霍霍起师傅来那是不在话下。说了半天，祝您。我都不知道怎么请你去，你要干什么？我要开始背罐了。当着师傅的面，大型事故现场，估计栾云平也没有这么无语过。也许是跟师傅一场演出紧张了，不知道怎么入活，栾云平也是没办法，自己的爱徒宠着背，原本在台下的教学直接给搬到台上了。入活了，我徒弟。一般来说啊，到这儿我得找你领导。哎，别找你领导啊。找你领导，我告诉官你当这副总了。哎呦，别我就指这个呢，这一教我就会了，我得找你领导。台上宠着徒弟还不算，台下也宠着。龙字科招生直播介绍徒弟时，直接把小贝拽到自己的身边，而小贝也是非常爱自己的师傅，跟高峰老师一起演出还不忘给师傅收徒弟。你要真把我唱站起来，当着各位朋友，我在这儿磕头拜你为师。收了，收了，收什么收？我替师傅答应了。台上他教小贝相声，台下小贝教他反手比 OK， 看到师傅来了立刻打伞出来迎接。以前德云社的粉丝们都是磕搭档的情，如今随着郭德纲的徒弟开始收徒，德云女孩们也开始磕师徒情，而这份师徒情也是郭老师口中的灯彩佳话花团锦簇的象征。你们觉得呢？